陈主席啊, 各位这海南航空的贵宾, 亲爱的, 同事们, 同学们, 下午好。 今天我非常高兴能够, 欢迎大家来到这个特别的, 场合。 我非常荣幸能够向你们大家介绍陈主席。 陈主席是 山西化州人, 他在1984年毕业于联邦德国的Lufthansa 管理学院。 陈主席同时是荷兰 Maastricht 管理学院和哈佛商学院的Advanced Management Program 的毕业生。 自1990年开始, 陈主席 担任过海南省省长航空事务顾问，主持了海南省航空公司组建工作，并先后担任海南省航空公司董事长，现任海航集团董事局主席。陈主席曾当选 第二届海南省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委员，中国共产党第16次、第17次、第18次全国代表大会代表，中国人民政治协第10届、第11届全国委员会委员。他被授予过 很多奖项，包括全国劳动模范，又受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事业建设者，亚洲最佳商业领袖等荣誉称号。我们都知道，陈峰先生是航空集团董事局主席。 但是大概你们不知道，他还是一位教授。他教任于中国民航大学、北京交通大学、西北东亚大学等高校。今天我跟他一起，向哈佛大学本科生和哈佛商学院的同学。 讲授海南集团的新的哈佛商学院的商学案例，所以请跟我一起欢迎我们的这一位新的同事，陈峰教授。So very briefly in English. It's a very great pleasure to introduce to you Chairman Chen Feng of Hainan Airlines and of the HNA Group. My name is William Kirby. I'm the chair of the Harvard China Fund. And this morning I was teaching with Chairman Chen in our undergraduate classroom, the Hainan Airlines case, and then again to our business school students across the river in our Doing Business in China class. As I was reviewing the accomplishments of Chairman Cheng, let me just review a few of them here. He's a graduate of the Lufthansa Air Transport Management Program in Germany, of Maastricht School of Management in the Netherlands, and of the AMP, the Senior Management Program at Harvard Business School. He served as an advisor to the governor of Hainan and presided over the formation of Hainan Airlines from the very beginning to its now grand growth into the Hainan, into the HNA group of which he is chairman. He's been elected to the Standing Committee of the second session of the People's Congress of Hainan Province and as a representative of the 16th, 17th, and 18th National Congresses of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and of the 10th and 11th National Committees of the Chinese People's Consultative Conference. He has received many, many awards. He's an extraordinary business person, but he is also today a professor
and he has worked incredibly hard, harder than most Harvard professors work in a single day, and for much less compensation, although we will compensate you at dinner for your very hard work. And he is here and has really graciously agreed to spend the last night of the Chinese New Year here with his family and with us. And so, if I may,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his son, Chen Feng, who is the head of HNA in New York, his wife, Becky, and their two sons, Eddie and Evan, who are enrolled in the Harvard class of 2028 and 2030, respectively. So, Chairman Chen. I talking Chinese or English, right? As a, who is interpreter? Yeah. Of course. My English is not enough to describe my so good Chinese. 千万不要以为长着中国人的面孔，能够讲中国话就一定懂中国文化。在我看来，今天的时代，中国人没几个真懂中国文化的。我今天呀，我是第三场了。 反正每一场的时间不太够，给我的时间啊，而且呢，人太少，一般我在中国演讲啊，这几百人一般很少去，都是上千人。我要到中国的高校去啊，基本上战无虚席。如果商道的人几千人，那些人都眼巴巴等着听我怎么发财的。 真的，这个讲真话，我在中国出场，那确实是出场费很高啊。不过我的出场费啊，都捐给那学生里当助学金了，因为那点出场费啊，还不够我喝茶钱呢。今天这是我应该说是叫到哈佛校园。 来演讲的是第二次。想起在十多年以前呢，我在哈佛在一个特别的课程 OPM 的班学习，那时候像我们的很多学生一样，背着那包，每天呢读那 case， 然后呢那 case 别说我看不完，就美国人也看不完呐。那 case 啊，我怎么办呢？中国人聪明，我打发到我们的同事挨个看。 看以后给我一个 summary。第二天早晨呢，我得回答哈佛教授的问题。你想想，商道中人听了几个 case， 我听一句话我就懂得怎么办了，所以还用读 case 吗？这 case 都是从我们这儿编来的。所以呢，但是哈佛十年以前给我的经历太深刻了，我觉得哈佛的真正的它的价值。 不光是 case 这伙教授太了不得了，所以呢，我在哈佛的经历啊，给我在海航的发展带来一个重要的启发。同时呢，这个十多年过去了，我在这来的时候，我发现呢，我现在已经整两个孙子的爷爷了，我就感慨万分呐，有两句话。 给在座的朋友们，岁岁年年花相似，年年岁岁人不同。十多年，我已经变成63岁的人了。当爷爷了，跟孙子一块到哈佛校园，这变化太大了。这个世界确确实实还在变化，但是我发现哈佛变化不大。 我估计太成熟了，没法太变了。再变就往坏变了。到了最好的就往坏变，能做的就是不断的使自己 p
变坏的慢一点就了不得了。第二句话，这个世界只有一样的东西，变。这个世界变化的太多了。我们当年我来这儿的时候，也就几十架飞机。哈佛在这给我写了第三次案例了。第一次案例是中国民航的改革者，描写我1000万人民币创业。大家知道，1000万人民币连个飞机翅膀都买不了，一人提一包，居然创造了一个中国不错的航空公司，当然规模还不大，也跟索罗斯合作，也有了很好的发展，是个奇迹。但是我面临着外部的竞争，面临着负债率高，给我们的结论就是海航能不能继续发展下去。不过这是2005年的案例，到2008年的时候，哈佛第二个案例出来了，海航集团中国民航中国航空运输业的叫领先者，海航一举度过了这些困难，成功的到了另外一个台阶，海航已经成了上百亿的 revenue， 涵盖航空、旅游、物流、金融的一个综合性的集团，而且呢，创造了自己一条优秀的文化。到第三次案例，这次在 Kirby 教授和他的同事的这个辛勤的工作下，我们案例终于写成。所以这次呢，我应 Kirby 教授的邀请来跟他一起来给他当助教来讲这个案例。哎呀，我真没想到我到这儿也来，但 Kirby 教授对我很那个叫鼓励，给我也封了个教授。不过呢，我跟大家讲，我是那吹牛的教授，还真不是真教授。但是世界总有人吹牛啊，教授啊也是靠把这些成功者的案例讲给世人，教导世人。我想跟朋友们讲一句什么话呢？千万别相信成功果的故事。回到我今天第三次案例讲是什么呢？今天的海航 HN Group 23年时间，已进入世界500强的第464名。不过我今天告诉大家，这个数字是前年的数字，去年公布的。我现在告诉大家，现在这时候告诉大家，这数字已经发生了巨大的变化。在这次课堂上，教授问了同学们一个问题，说海航未来它有雄心勃勃，需要5年到1.5万亿的 revenue， 10年到5万亿的 revenue。 朋友们，大家知道什么叫5万亿的 revenue 吗？世界前10大公司。同学们听说这是一个 crazy 的计划，太雄心勃勃了。当我们 Kirby 教授把我叫起来的时候，我告诉你们大家，头一个星期我刚把美国的 Ingram Cromer Macros 刚刚买下，这公司就480亿美元的 revenue， 居世界230位。我今年就是370亿人民币，我们加一块接近9000亿美元的 revenue， 大家算算应该是多少了？进入世界100强毫无问题。一年多时间，今天这个奇迹什么都可能发生。朋友们，我们今天处于一个特殊的时代。这个商业的成功，作为今天我们在哈佛大学的学生们，应该最大的掌握什么呢？掌握真正成功的原因。我告诉朋友们，千万别相信啊，成功者给你们讲的历史，讲的故事，
你们学不了，一定学不了。每个人的根气环境都不一样。我叫你们真实的故事，我那故事你们学不了，我的经历你们也学不了。我告诉大家，我只读过小学六年级。My English study only by myself. That's all. Just 100 words. Never come school. 我从来没上过，自学的。我在那个时代没机会上中学，也没机会上大学，混出来的。那怎么混出来？反正混出来的，时代混出来的。这是真实的故事，这不是假故事。但是成功是成功了，人们看到了他的成功，给了他很大的光环。但是真正的原因，我告诉朋友们，绝不光是你的努力。首先，时代，中国改革开放的时代；第二，社会各界的支持帮助，弟兄们的努力，我的员工的弟兄们；第三条，你必须走一条你自己的路。我们自己的路有三个基本内涵。第一个，我们把中国的国情、中国的社会制度、经济体制跟现在的企业制度、全世界最先进的制度融为一体，成功地打造了我们的体制、机制和制度，这是我们结合的极好。可以说，把中国的国情跟世界的环境结得很好。第二个，我们打造了一个新的文化，这个文化是中西合璧的文化。中国传统的优秀文化和西方人类一切优秀文化结合在一起的文化。第三个呢，我们打造了实体经济和虚拟经济、产业和金融资本市场、中国国内和国际两个市场三个高度融合的模型。我的秘密都告诉你们了，学得了吗你们？那你就运用之妙、存乎一心的智慧，你们要学的只能两条，一条智慧 wisdom， 第二个福报。福报我刚学了，叫 karma， 印度语 karma 什么我也不知道，反正就福报。我儿子刚告我的，这对不发音。换句话说，你命里带来的，相信不相信你们自己去考虑。反正我是没那么大本事，莫名其妙，我做梦也没想到我成世界五百强的今天的水平。所以我告诉朋友们，增加自己的智慧，增加福报，是你们唯一能从成功者学到的东西。记住我的话，我的话是真实不虚。今天我们 Kirby 教授给我的题目叫中国企业的全球化和海航的国际化战略，这题目我改个名叫今天的时代以海航的发展以历史责任。朋友们，今天在任何事情，历史也好，最大的能量是什么？是那个势。中国字里边有个形式的势，这个形式是用佛法的话叫共业。人类到一个时期、一个民族、一个国家到了一定程度，他就给那么走，没办法。你比如说911吧，美国人很 angry， 那要到反恐。到现在你们反了半天，这恐是多了少了？那布什当时的小布什总统那几个臭招去，这国家就怕打仗，越打是麻烦。阿富汗和伊拉克解决问题吗？你改
我认为他的心并不坏，他是觉得希望改变那儿的人，你改不了他的命，改不了他的文化，解决不了问题。年轻可爱，年轻可爱的美国人历史太短，历史太短呐。所以我在讲这个问题在哪儿呢？真正知道这个大事，今天的大事是什么呢？全球两个基本特征，从2008年金融危机以后啊，大家记住啊，金融危机是美国人搞坏的啊，美国华尔街那帮王八蛋搞坏的，他弄了一个刺激贷，弄一个谁也看不懂的数学模型在全球卖，本来6000多亿美元卖了嘛好几万亿，能不出乱子吗？什么问题？心黑了，为了挣钱什么都干，是不是这样？朋友们，绝对如此啊。从2007年以后，全世界进入长期经济萧条，到现在解不了。我告诉大家，现在的问题是人类几百年一次大动荡、大变局、大改组。欧洲想重新回到昔日的辉煌，我告诉大家，窗户都没有，绝无可能。别太坏就不错了。美国太好的地方了，资源禀赋那么好，那么好的教育，那么好制度，但一条，别管闲事，不能他打仗了，他打仗出麻烦，真不能再管了，再管不了，你好好留着，好好自己过去挺好了，到了去吓唬人，你真改也行啊，你死不起，你又你打仗要死人，你死不起，哥们儿，要死10000人，美国公民就不干了。所以啊，一定得改变，你不能找250当总统什么都干。美国好地方，好好留着好日子过，大家哎一块来分担世界责任。但是这个世界一个特征，百年大因果，人类现在乱象丛生，三大缺失，发展观缺失。美国发展很成功，到处你看国土整治的这么好，晚上灯都那么亮，消费刺激生产的，凯恩斯讲的美国很成功，但是能用的全球吗？能用的全球，用的中国仨地球都不够，用的全世界10个地球都不够，这地球搞坏了，美国人民也得呼吸的空气啊，大气搞坏了，这种模式是不可持续的，人类得搞资源觉醒，这是必须的。当然谁命好谁投胎在美国就算了，其他黑非洲别地儿你命不好，那你就得搞觉醒，这世界得搞，发展观有问题了。第二，国际关系准则有问题啊，今天这个世界乱了，原来美国大哥一说就这样了，现在乱了，你管不住了，没有办法。第三条，人类精神文化有问题了，尤其有那个互联网以后呀，加了微信，我一看他们有时候吃饭的时候就看着他们在那儿噗噗噗，就菜还照，中国人现在一手机都不够，得俩仨，我就不知道有什么好照的。大家想过没有，现在的科技文明搞得人身心不得片刻宁，这是一个灾难，是人精神化的一劫，在佛经里边中华的一个土一个趣子的一个例子，一劫。这个世界人类被绑架在现代的科技文明上了，这个问题相当严重，我认为是相当严重啊！你们觉得很幸福，我既不拿手机，既不上网，也不看什么狗屁微信，一概没有，我海航发展的很好，你听别人告诉你怎么办，
你靠你的判断，你看着怎么办？十有九看错。注意啊，你不能听别人说告诉你怎么发财，那十有九的问题。得靠新的智慧呀、啊，朋友们，人类面临的三大问题，在这种情况下，人类必须得重新审视自己的发展观、自己的国际关系准则和精神文化问题。第二个特点，中国的和平发展是成为今天世界的第二个特征。不管你高兴不高兴，反正中国30多年从饿肚子时代到现在，就这么一大坨 GDP， 他妈这么大个。今天这个旅游吧，你看中国成旅游世界旅游第一大国，现在全世界旅游哪儿国家没中国人？这国家有问题、啊、我讲的真话，中国人旅游是刚刚初级阶段，哪像你美国人 enjoy life， 那去干嘛？就两件事，一个照相，啪啪一照相，回去跟朋友们说我去过马尔代夫了，下次改成我去过迈阿密了，他改成这个。美国对中国旅游也开放了，不能老让欧洲人切着蛋糕啊。第二个事儿，买东西，中国人买东西他不给自己买，还给亲戚朋友买 shopping， 这就是中国这个时代。你现在看到北京、上海、广州，你看着楼，你看每半年一变化，这是运程，没有办法。但是他必定从30多年刚刚穿着鞋，刚刚穿着西装，那模样还不对呢。没有百年的历史，人的修养到不了我们哈佛教授和我们的工人那么修养啊，没办法。就包括我们这代企业家，还要吃那碗咸汤啊。它不是一天的功夫，你们得忍耐中国30年那么大变化，它还没改，没有到达你们的修养，时间还太短，大家都得忍受，我们也得忍受啊，我本身就是啊。因此，中国的发展成了今天不可忽视研究的问题。刚才我跟费正清教授的宋主任讨论，我说你研究的中国问题到今天有巨大的现实意义，在今天全世界不管讨论什么问题、什么论坛，没中国参加一定是狗屁论坛，什么问题解决不了。所以我认为呢，今天的世界必须得研究中国的发展问题，这是一个现实，不是人们高兴不高兴，这是大事。再有呢，中国的企业全球化到了谁也离不开谁的时候。我看了一下去年的统计数字，中国2015年这个对外投资到了1180亿，增长了14%，是全球的2倍。现在对外投资的存量近1万亿美元，列入全世界10个国家之一。30年变成这么大的数量，原来是眼巴巴让人希望投资，台湾人、香港人都那么有风光，到今天你想中国到外边投资，中国人到底有人的地儿一定有中国人，中国人还过得不错，这就是这时代。第二，一带一路，一带一路，亚洲投资银行这问题上，美国人真心没想明白。这英国的朋友啊，你们得小心，在一带一路的时候美国始终不表态，结果英国人关键的时候他一带头，全世界除了美国和一个日本跟着跑，再没有朋友了，全入了，这舞台不占多可惜呀、啊。因为这个时代，一带一路对中国企业走向世界，造福全世界人类的64%的人口，我认为
这是一个很了不得的工程，而且呢，这些国家需要，中国也产能过剩啊，中国现在的产能过剩对他们来说也是正好符合他的时代，这是一举两得、三得的事情，这也挡不住的。再有第三条呢，现在的全球是重新资源配置的时候，你一看这资本市场里，你一看现在这些投行忙着就卖东西，又便宜又好，资金没地儿去，60%在资本市场里，全球资源在重新配置，这是没有办法。所以中国企业全球化步伐是越来越快，这个世界到了相互融合的时代，不用替中国人操心，他不太会，花点代价，哎呀，中国人猫动狗动都学得会，你不用替他着急，太聪明了，聪明的有时候管不住，所以啊，还是有点缺点好，否则啊，谁也管不住的，太聪明。所以中国人到美国以后啊，就老实了。所以有人跟我讲了个玩笑，说香港司机啊，在香港挺遵守交通规则，一开过罗湖深圳，马上他就随便搞。美国人到中国待了几年的经理们，这坏毛病全学会了。有时候环境会腐蚀人呢。关于海航的发展问题，海航23年进入世界500强，海航在发展当中，我们今天什么规模呢？跟各位朋友，我们的收入到今年年底就是3000多亿人民币，我们现在今年就过10000亿的 asset， 我们的资产，那个收入，我们从1993年到现在增长了1600多倍，资产增长了5500多倍，可以说创造了世界500强发展的奇迹。现在海航的航空产业700多架飞机，每20秒在全球就有一架海航的航班在飞行。我们的服务全世界就6个5星级航空，我是6个 Skytrax 5星之一。安全，全球安全标准10大安全公司，海航排第5，可以是名副其实的世界级的品牌。你们要做一下海航波士顿到北京上海的航班，一定发现比美国的航空公司服务那不是好哪儿去了。这我不是吹的，那你们比不上。我半年以前把全世界第10大飞机租赁公司 Airlines 从美国下市，现在我的飞机租赁业务排全球第3，480多架飞机，加上我700多架运行的飞机，我拥有1300架飞机，全世界最大的飞机拥有的集团。带来什么呢？我跟美国波音得谈谈定价权了，哥们儿，飞机价格你给我得说了，重新得说说了。波音空客马上调整对海航的管理级别，未来我还要买1000架飞机，空客、波音我都最大的买家。说什么呢？定价权，哥们儿，是我说了算，不是你说了算了。100多年，中国人什么时候说了算了？这好不容易熬一机会，我说了算。上次我们习主席访问，买了300架飞机，我一家就92架，1/3我一人买的。朋友们，为美国做多大贡献啊，是吧？我们叫海运集装箱公司与租赁公司全球第1大，每3万376万叫 CEO 在四大那个全世界游荡。我们的这个酒店将近10万多间，才全球10大酒店管理公司之一。
我们创造了一系列的优秀品牌。可以说海航23年创造的这个企业发展奇迹，所以我们才有机会啊得到库尔比教授的钦差写入哈佛案例3次。我说我建议库尔比教授很快写第4次，因为我们马上进入世界500强100名之内了，创造世界企业发展奇迹。更重要的，我们创造了一个文化。未来海航我们有3大目标。第一大目标呢，创造一个世界级的伟大的全球企业。我们争取在10年之内进入世界500强的前10名左右。我们现在5年，在第一年就进入100名左右。我想还有那么长时间进入这个，吃2个大的就很快就进了，这不是太难的事儿。所以呢，没有我们一个成功的发展模式，非常成功的发展速度，我在全球的世界500强的俱乐部当中，你没有话语权。只有我今天坐在这儿，哥们儿，咱们也可以讨论讨论发展模式问题和文化问题了。美国人是最实际的，尊严来自实力呀。美国人看你家穷光蛋，根本不理你，谁买东西就高兴。他没有什么，美国人太实际了。美国人没有朋友，他的朋友就利益。这是也是一种文化，这文化不能说错，这是特点。只要能挣钱，有利于国家发展，怎么都行，包括人与人的关系啊，这也危险啊。所以这些问题都值得思考。第二，到了10年以后，20年，我们已不再问我们挣多少钱了，因为我们到了商业的制高点，我们在向道德文化制高点转移，带来第二个目标，做人类新时期商业文明的创造者和传播者。我们的谈的文化问题，这是我们叫费正清中心，我们宋主任最喜欢听的问题，我也特别喜欢搞这问题。我认为人类的一切问题都是文化问题，这个世界就是大误会。人类在不同的文化背景下产生了见识差别，打得你死我活。人类一部历史就是文化的这种博弈的历史，人类太需要新的商业文明了。100多年来，公司的怪物确实了不起，打造了今天的科技文明和物质文明，给人类带来很多的方便，但人类真有快乐吗？我问问大家，人类公司的怪物，它把人类的自私贪婪放到极大，公司为了挣钱什么都干，这种商业文明是要把地球毁了，把人类毁了。我认为人类需要新的商业文明，我就称之为中国文化的商道精神，新商道和人类再次融合的时代，既利即天下之大利。用我们的商业行为造福于人类的幸福与和平，造福于天下众生。公司不是不要挣钱，但挣钱的前提是社会他人和你公司利益的一致，这才是人类需要的商业文明。我认为哈佛商学院必须改变它的商业文明的这种思路。所以我在成功的案例下，我们提出新时期的商业文明，用中国文化的这种商道精神和现代的商业文明相融合，给人类带来新的商业福祉，而不是伤害社会。第三个目标就是把慈悲、利他、智慧的伟大思想的践行者。人类太残酷了，100多年打了2次世界大战呐，二战就死了1亿人，到现在还有很多疯子，还有那么多，今天的风险会比越来越大。因此人类需要爱，需要能够去掉我执的爱，不要那种偏执。我们
是普通人，我们也不是上帝，上帝看着今天的人类都没办法。我觉得人类，我们可以用我们自己的行为去做慈悲的事业，利他的事业，用智慧去给人类带来福祉。海 HN 就是一个大爱无疆的标志。我们希望从我们这个 group 呢，能够做这个思想的践行者。兴许我们什么也做不成，但是我们尽心而已，因为这个世界本来就什么都没有，都是造出来的，不必太在意成功与否，因上努力，果上随缘呐。这样你就会很轻松。在结束这个讲话的时候呢，我想啊，给我们在座的朋友讲五句话关于人生的感受。五句话，第一句话叫做人做事。在这个世界上，不管你是当政府官员的，还是当教授的，还是经商的，还是干什么的，都会浓缩到两件事上，做人和做事。做人要有底线，不管他是 Jesus 说的，还是阿拉说的，还是谁说的，他底线都一样，要做好人，做善人，要有感恩的心呐。一个人没有感恩的心，这个人有问题呀。感恩父母给你带到这个世界上，而且呢还给你养育成人，父母养育成人多辛苦啊。可是美国的好像小孩一长大就不太管父母，而且对父母直呼其名，我这他妈接受不了。对父母一种感恩的心，这必须得有的。第二，感恩你的朋友同事们在你的帮助。第三，感谢国家民族给你提供了一个和平环境。要生在叙利亚他妈麻烦了，我跟你说，伊拉克也够受的，阿富汗也难受，动乱社会的代价太大了。美国人不要老去干涉人那玩意儿，那也不行，解决不了问题，社会代价高昂，民众受苦，你的好心的相反的结果。感恩天下万物，人类总以为自己好像他们天经地义的有吃有喝，千万别这么想。人类能够今天得到这样的好的这个生活，你感恩什么？有一个习性，人叫断食动物，就到点吃，其他所有动物有一顿没一顿，就包括老虎狮子再厉害也有一顿没一顿。这个断食动物的习性构成了人统治这个世界的能力，所以感恩天下万物。做事，中国文化的上乘做事，按我们叫科贝教授讲的儒家的立德立言立功，你像教授就是立言立功，这三条下乘立言，能做到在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不折磨自己，不连累他人。大部分人就稀里糊涂起去到医院里一抢救，然后进太平间。中国有句古话叫五福临门，最后一福叫考中命，无病无灾死在你们家床上，这个做得到吗？做不到。你能做到你这个第二句话，是非得失，一生在 yes no 当中，今天 yes 明天 no， 去年 yes 今年 no， 三年以前的说 no 不对，一生在纠结之中，是不是这样？好像你们都不纠结，我老纠结，我老纠结，老觉得做这个没干对，这话没说对，就发一口脾气，发一火。人一生在纠结之中，自己跟自己纠结。我想教授肯定也都有纠结啊。
我想不纠结，没有烦恼了，那你有意思了。人有烦恼，道死方休。得失，没有钱的时候吃条来，得失。好不容易他妈学好好学校，混一好工作，有点钱，你的股票一把又赔进去了，要不就养儿育女把钱花了。到走走的时候啊，我朋友没记住一句话：所有这个世界的所有东西，你的亲人，你所有跟你都无关了。咱们的女士有时候先生送一个十克拉的大钻戒，那高兴，说我走时候带着走，你带着走行了。火葬场一烧完以后啊，你成灰了，大钻戒还在那儿，火葬场供着扒拉扒拉拿回家去了，一切跟你都无关了。只有你心里那个 yes no 好也坏，不管你说不说，你那东西跟着你在7749天再回来，去哪儿哈不知道了。看一道光明在恐惧当中啪钻过去，一出来成你们家宠物了。你看你们的宠物一看那眼神层次相识，你回去看看，我告诉你绝对相识，他看你也相识。第三句话，生死因果。诸位，咱们要死吗？要吗？好像都不死似的。要死吧，死是最大的利。但是谁想过死是什么吗？想过生是什么吗？这一概无知，都在骗自己。我还活着，到岁数很大，最后一分钟还在顽强讲我还在活着。然后你们家亲戚朋友得了恶性肿瘤，大家不敢告诉他，说你是早期，这人道死方休，被骗的，善意的谎言，你们都干过吧？都干过，反正我是干过。早告诉他吓死了，他本来是能活半年，他活了俩月死了，吓死了，睡不着，吃不着，吃不下，睡不着。人怕死，怕死管用吗？第三句话，等你得了，别人骗你。人生就三句话，自己骗自己，骗别人，再被别人骗。死是最大的利。人一生当中对死一点都不知，很愚痴的。因果不用说了，这是铁律。因果是铁律。什么叫铁律？所有事情都有因果，记住，一定会有，不过时间条件不同，发育而已。最后一句话，经受寻找。一生当中，该你受的，该你享福的，该你受罪的，该你得病的，你还真以为医生给你治好了，那是碰的有缘生，你受够了，那就到死方休，然后再翻过来经受。想起了人生啊，到八九十岁老态龙钟，面对着电视看一看，步子也挪不动了，也吃不下去了，什么都跟你没关，就等着最后那一刻的时候，你发现生命毫无意义。有时候一边惆怅，这活着到底干嘛啊？这是什么结果也没有，没有意义。但是如果你在经术当中加了一个寻找，我在经术当中找到不再做那个果的因，我在经术当中找到那不生不死的东西，注意哦，不生不死的东西绝不是语言境界，宋教授，不是语言境界，中国文化里生死问题和空的境界不是语言境界，我可以真实的告诉，不是思维出来的，他一定得求证，一定证不到，到死的时候毫无用处，骗骗自己，骗骗他人。你别看好像给你讲一顿这个，这是生命的真实境界，我可以现在告诉大家是真的，我可以自信的告诉你是真的，因为我已经知道那个境界。所以这就是中国文化里边的生命科学和认知科学。所以中国有句古话，
自从读罢楞严后，从此不看世间糟粕书，没法看了。所以我现在读书基本不看了。所以呢，我想在生命的经书当中寻找出它的不生不死的东西，这才是真正学问的意义。我想一个学校，一个名校带给人学生们的东西，终身受益的东西，我想哈佛大学已经领袖世界100多年，创造了很辉煌的教育历史。未来的时代，我们费庆生教授所研究的文化跟今天的商业文明结合在一起，一定还继续和领袖未来100年的人类文化。这就是我送给哈佛朋友们的一句忠告和致意，谢谢大家。Chairman Chen is delighted to talk with us all and to answer questions. I have a bunch of questions, but I've already asked a whole bunch all during the day. So I would like to give some of you in the audience. The young gentleman in the white shirt. And if people would identify yourself so the chairman... Wait.Maybe not.、Okay, 我叫 Steven Turbin, 唐文礼，就是、本科生、三年级。然后我想就是我们 你好像就是发言的时候讲到两点，我觉得就是还蛮有意思，就是第一点就是中西合璧，然后第二点、好像就是你的这个海航的文化好像是一个什么强势文化。那对我而言，我是一个外国人嘛，就是一个美国人。我想观众们也有几个对中国文化也中国这个商业还蛮感兴趣。那你们海航在想怎么吸引我们、这些就是像哈佛大学的人才，就是外国的人才。这个我想呢，海航的文化今天没有时间我们介绍，我给大家讲有四个共同，叫共同的理想，造福于人类的幸福与和平。这我想对美国人中国人都一样啊，都人类，这个我想你会同意的吧，不能说伤害人类吧，这肯定同意。共同的信仰，我们想无论你是信 Jesus 还是信穆斯林还是佛教还是中国人，什么都不信都没关系，但有一条，有三句话：天佑善人，不论什么宗教都是劝人善念善行。天自我立，天在哪儿？在你心里，自我主宰，这个命运在你手中。我想这个跟三种跟人类的任何宗教绝对没有冲突和矛盾。共同的追求，我们叫四大，大众认同。如果你都认同我们的商业文明，造福于人类幸福与和平的，我们就做。好吃好喝好挣钱拿着，还造福于人类幸福与和平，这有什么不好？但是有一条，你在我们这儿干，你不能做坏事。华尔街那个金融危机的事不能干。另外有些行业我也不能让你干。哎，我们。只做好的，这你也得同意吧？你不同意你就别做，对吧？我不要，但是来这儿你得做好事。第二呢，大众参与，人人都得努力。人家别的干你 lazy， 那你肯定也出局了。大众成就，这个、公司信誉很好，大家有尊严，有荣誉感。大众分享，我告诉你，在我们的公司啊，那是干得好的，那是我重赏。给股权，给现金，什么都给，只给的别人多。你像我在头几年，中国的地产在这个涨价，一般的打扫卫生的最普通员工买不起房子了，我在我有地的地方盖，
第一把我盖了15,000套，市场8000块，我只3000块卖给大家，成本价，第一把就送了67亿。所以海航是啊，我们西方极乐世界是共产主义，那共产主义多好多幸福啊。最后呢，这四大，然后最后共同的理念，诚信、业绩、创新，世界500强百满老店都用这几条。我觉得这个文化是强势，是法国人、西班牙人、美国人都得被我的10条同共勉，都得认同我们这四个文化。这个文化有一条不好的吗？如果你不认同，那不要紧，认同，哎，公司又好，让你当好人，这东西你哪儿找去？那有实习机会吗？有，有，开玩笑。我再补充一句话，最近我们进行管理调整，现在我们的集团的 CEO 38岁 ，COO 29岁，全部换成年轻人了。在海航就不怕你没本事，就怕你啊，本事不够。谢谢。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The lady right in the middle, there with it.陈主席您好，我来自中国，我想问您一个问题，就是海航它几乎没有什么广告上的宣传，但是我想请问您，就是刚才说的您的企业理念是通过一种什么样的方式去传递给普通的民众和使用者？我知道是在国内有一些娱乐节目，包括真人秀这些，会跟海南航空有一定的合作。我想知道您都是通过什么样的途径去把这种就是您对海航这个公司的期许，包括形象的打造，传递给普通的民众的？谢谢。我们是在用心，我们在用好的服务。你看我们飞机上每个服务员发自的笑是从内心的笑，而不是职业笑。你在我们海航的点点滴滴当中感受到海航文化的力量，我们用我们成功的案例和发展模式得到世人的尊敬。况广告那玩意儿，广告可以做，但是我山西人舍不得花这钱。我看啊，关键还是用你长时间的积累，这最长久需要的。当然广告适当的做做合适的还可以做，我们也不是一点没做，做了有限，但是更重要的是靠我们天天上亿人的，我每年服务4亿人，靠我们的服务。 Very good. That's the lady over here. 主席您好，我名字叫玉晓，家喻户晓玉晓，然后是现在哈佛医学院的第一年研究生。然后有个问题，可能很多业界也问过您，海航的负债率78%，其实是一个高速扩张，以高举债来维持这么大扩张的一个企业，所以我很好奇，就是如果您每天睁开眼睛，其实想的就是哦，负债这么高，要还这么多钱，其实心理压力非常的大，然后您是怎么去调节这个心理压力的？然后还有以及是有很多经济理论上面认为其实海航在过去一直这么高速的发展，以高举债的形式，很大程度上是基于就是中国 GDP 10%的增长。那么可能在未来，其实可能中国的 GDP 并没有办法维持8%以上了。可能会导致海航的这个超级 X 计划，就是刚刚你也提到的这个计划可能会搁浅，然后您对这个理论是怎么看的？谢谢。我首先更正你一下对行业的无知，那个航空公司在全世界80%就算非常好的，美国90%有的是，70% excellent 了啊，这是我的优秀的负债了，懂吗？这航空公司啊，因为它现金流好，尤其现在的油价一降，他妈1/3，哎呦，这幸福从来没挣过那么多钱。第二，我可以告诉你，你注意海航的在去年资本市场的运作，你了解一下中国在6月底、7月初中国资本市场的一个大的一个颠覆性的一个震荡。你学经济的应该知道啊，在这6个月当中高潮期间，海航8个上市公司全部定向增发完毕，在资本市场拿了1500亿，中国资本市场一共不到2000亿，我一人都拿走了6%，
而且呢20个百亿的定增项目，上百亿的大项目，海航就占了5家，1/4，我一家拿走了。资本市场的调整使我们的负债率大大下降，今年要降到50以下，这在全世界那航空集团里边那是 super 了已经。所以还有这问题吗？中国的 GDP 掉多少跟我都无关呢？我已经是，我们的资产已经全球占了28%，收入占了25%，20万人，8万在境外，我已经全球化的公司跟中国 GDP 更没关了。所以啊，我希望你们啊，真需要了解点常识和了解点中国和海航。Thank you. That's a very right on the corner here. Yep.好，我是国家留学基金委公派哈佛大学的访问学者，我是海航的忠实乘客，也是你们的金卡会员。我人生的第一张飞机票就是海航的，并且下个月我即将搭乘海航的航班返回中国。另外呢，就是你们给大家发的书关于国情调研呢，其实正是我在社科院读博的时候参与的国情调研课题。是的，是的。所以刚才您讲了非常精彩的报告，那么因为我博士毕业后我转到了海外华侨华人的研究，非常关注海外华商的企业传承问题，所以我向您请教的这个问题就是海航企业的传承是怎样。好，谢谢您。这个我首先得谢谢你，这个你是社科院写我们的社会责任报告吗？是的，我是参与了国情调研。报告写的是非常不错啊，谢谢您，谢谢您。我觉得在几个写的是理论水平最好的。这个首先我得谢谢你啊，参与这写的报告。在海外华人传承，我觉得两句话，一个把中国文化的真正商道精神和现在西方的管理制度成功对接，就是它的未来出路。那么海航企业的传承呢？我就讲了，刚才我们的传承就是我们新的商道精神。我可以讲在里边我们有3句话的成功。一个就是我们的管理体制是融合了中国国情和现在西方管理制度。第二个呢，我们的文化。第三个，我们打造了实体经济和虚拟经济，实业和资本市场，国内和中国国内和国际两个市场的对接的模型，这是海航非常成功的3条原因。Thank you. The gentleman right in front there. Today, 很高兴来这里听陈主席的讲话。我是专程从纽约来的，我的名字叫郑金生，我是中国山西人。陈主席也是我们山西商会的主席啊。我是中国的第一批拍卖师，也是美国的注册拍卖师。我今天来这里听你的讲话，我非常非常的高兴和感动，因为你讲的太感人了。大家静悄悄的，我在哈佛听了很多人的讲话，没有听过这样聚精会神的讲话。海航的发展是我们全球航空史上的奇迹，陈先生是我们中国人民的骄傲。实际上海航就是我们陈先生的最大的福报，我没有其他的想法和说法，我只是给陈先生献上一束花，就是代表我们山西同乡给献上一束花，请你。哎呀 ，So the, how about the lady in the in back of this gentleman for the next question? Oh, okay. Well. 哎呀。哦，谢谢啊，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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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 ，Direct from Sanxi。这个我真没想到在这儿能碰到我们他乡故人呐、啊！我们这个山西同胞能在美国在这儿发展，而且呢给我这么大的鼓励，我非常感谢您。谢谢陈主席，我原来在波士顿工作，我现在在纽约工作，我是知道这个您的这讲话，我专程来的，是专程赶过来的。4个小时车程啊，这么辛苦啊！是是是，我的学生王忠他在这儿工作嘛，他给我先订好票，我说有票了我才敢来。哎呀，好的，谢谢你，谢谢你，主席，为表达我们的谢意。因为我的孙子也是很大的孙子了，他就说爷爷你一定去啊，这是山西人啊，因为他也经常坐海航嘛。他说如果可能的话，
你和那个程主席照个相 给我发过来。那没问题， OK, 完了吧，我给你个名片，不干扰你。告诉你啊，好好好，这个我得还你的人情。好好好，谢谢谢谢谢谢你。我们马上开一个山西会馆。This lady, Rick, lady right there, their hand in the air. Hello, 你好。我不是山西人，但是我有四分之一山西血统。我奶奶是山西人，山西运城的。我叫张颖，我是鹿特丹管理学院的教授，我今年是在哈佛商学院访问。您刚才讲了福报，所以我就想问问您对福报的理解。福报可以是在国家层面上的福报，也可以是公司层面上福报，也可以是个人层面上福报。您刚才讲了很多个人层面的福报，所以我想跟您探讨一下这个您讲的这个福报在中国层面上的，和您现在做的很多的海外并购对美国人的福报。第二个问题是一个问题就够了，谢谢。Related question, I'm sorry. 第二个问题是 okay, make it short, please. Yeah, 第二个问题是您刚才提到的对于哈佛商学院的改革的问题。这个不光是哈佛商学院的问题，而且是整个全世界商学院的问题。所以我想听听您对商学院改革的看法，谢谢。这个刚才 Kirby 教授给你恩赐，让你多问了一个问题。第一个福报问题啊。个人福报，他福报实际是既有与生俱来，又有今天你所做事情的一个因果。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如果就这一世的福报跟上一世有关，就上一世存的那个福报在这一世花。所以呢，这个福报呢，你这一世不攒，下次就没有了。因此的福报必须累积增加。这一世都用的是过去的因果，所以福报有个人的。当一个公司呢，一个团体，大家共同的善念善行，共同的理念叫共业，就是公司的福报。这国家，对不起，这国家民众共同做的东西形成了一种力，是好是坏，这国家就是他的福报。所以呢，这福报啊是共业，大家共同在一块儿，东西就是这个国家的福报，这特别在意。关于商业文明、商学院的教育问题，今天我跟商学院的做培训的讲，我商学院哈佛商学院做得很成功，但是今天的时代有两个问题不能不研究，一个是中国的问题，一个是中国就新的商道问题，这个。在今天，人类的商业走了100年，走不下去了。我认为，因此呢，需要把人类优秀的文化、中国文化的商道精神，跟今天的商业相结合。中国的商道精神也不是光是中国的，它来自印度的佛法和自己本土。所以，人类要把优秀的人类文化改造今天的商业的很多取向，使培养出的学生能够。造福于人类的幸福与和平，去掉那些改革的东西。所以今天我跟哈佛商学院讲出搞一个哈佛商学院 China Businessman Center， 我把纽约的 IBM 的国际培训中心买下来了，海航就几百人，加上去中国企业界，我是中国企业界领袖，上万人，那是未来用这个打造出新的商业文明和中国 CEO 的成长，我想哈佛商学院继续可以领袖下一代100年。当然，一定要加上我们费正教授的宋教授他们的文化问题，这是我需要改革的问题。I think you all understand today I'm a professor, but today I have been a student, of Chairman Chen, and it's been a remarkable day. Chairman has been working very, very hard. We have time for one final question. This gentleman right here. 谢谢柯教授。我是那个陈主席您好，我是那个新华社瞭望智库张庆元，我现在在肯尼迪政府学院做访问学者。我还记得上一次见到您啊，是在2012年的18大的时候，当时会议的时候大概在11月10号左右。
会议上大会有一次集体采访，当时我在现场，然后那个那场其实也是所有集体采访当中采访记者最多的一场，当时您讲的也非常生动，我记忆很深刻。然后您刚才呢就是说讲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一带一路这种国家战略，我们大的这种时代背景，就是您讲的文化的实力问题，就是说在这个国家战略的进程中，如何解决就是说我们的文化跟其他这个我们要出海的这些国家的文化的融合问题啊，这是一个，这是向西的一带一路，包括我们跟美国之间，因为我知道您刚才提到就是说我们波士顿和北京之间海航飞机是唯一一班直飞航班，但是我那个家人呢过年过来，他说注意到一个现象，就是大部分都是中国人，那么怎么让美国人更愿意坐我们的航班，这是不是更喜欢我们的文化，即使就是说这个转机他可能要坐美国航班，怎么改变这种局面。好，谢谢你。关于这个文化的冲突问题，实际我们习近平总书记在前年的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讲人类的文化和中国文化的时候，讲到中世界人类文化有三个特征：多样性，不同的民族地域它有自己特定的形成过程；第二个叫平等性，没有什么先进和落后，都有自己的特定生长环境；第三个包容性。我认为这是中国人在看待人类不同文化的基本观点，因此中国文化最大的是包容，叫和而不同。我想这种东西呢能解决跟任何国家，我都以欣赏的态度、尊重的态度、相互学习的态度对待，这个世界就好办。千万不要以为自己强，我强制推行，这十有八九要弄坏。这做我们的航班问题，我们航班满满的，中国人喜欢吃中国那口菜，我们的石斑也做得很好。美国人呢，他这样那么多年人家的里程，而且呢那些代理机构人家攒的里程转一转也把里程攒出来了，你以为还真有钱呢？这现在这波士顿航线上公务舱都是中国小孩，都是中国留学生，那时代变了。我当然希望更多的美国朋友坐我们航班，我深信用时间，用我们的真心换来更多的一些跟我不同面孔的人来坐我们航班。 And so let me say that some of us have taken this flight and we recommend itChairman, just to make sure that when you come back to visit us, yes, you wear the proper Harvard Business School. Okay, good. Thank you. Thank you. And for two young men over here, we have just a little something here. This is for you're very, very welcome. This is see if it still fits when you come to college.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to everyone for coming. 来来来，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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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